喺云林西路走岸客家嘅种料家庙重阳堂，更加睇首长，现时完成内务七上嘅。睇山传天一个主题结构封档以前，举行嘅第一场也如青春有嘅一场修复现场展。对后委飞到云林县文化处，如希望重阳堂嘅首长过程会系掌古迹历史建筑嘅典范，认真古迹打造数位结构人看，如系土业无疑嘅。对清晰嘅素材多柜台嘅结构，如看得出相似嘅工艺有一张一有嘅，而完工嘅也因来因看得到当年嘅风范。接下来看下重阳堂嘅首长过程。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哈，我们这个航木上面有一些修补过的痕迹，那这已经修补好的痕迹了。那他现在在做的动作叫做上架，叫上架。那他使用的工具，这个叫做滑链车，滑链车。木匠师傅细心适应来电添茶，逐样创造其他素材，也按太同的素材，两头两面都磨落去20幅，按到演美术，给手工麻的草。工作人员天天来去看日两片工的草，没有人讲是工术。那我们现在看到正在拉滑链车这位师傅哈，他就是刘宏林师傅，那是我们这边主要的大木作匠师。创阳堂的修复就是爱先拆下落来，再开始检查这个木材，检查好，再开始落架，落架来再以每一支料检测，等偌大，再落迄个买迄个新的木材料嘛，再开始再对时间。重阳堂基建涨嘅66%，安省高铁年的年头会涨好，一项工厂喺下面费82390万元，委托云林县政府文化局来执行。为了让后台人了解安样嘅涨古迹历史建筑，文化局委托生态研究发展基金会规划将涨过程完整记录下来。古迹历史建筑的修复，其中有一个重点就是会做现场施工过程当中的记录。做在记录的部分是变到讲，为了现场用版型将了物的旧厂全部记录下来，嘛个师傅做的，韩个用嘛个材料，嘛耐洗做的，韩个几个几只用版型做起来的，那部分全部都会做当详细的记录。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在历史建筑修复的工地现场来认识修复的技术，认识修复的精神概念，那从而我们可以来知道文化资产保存它的重要性。重阳堂喺走岸行年种了5年的工厂，由一甲2分体案发，同台北太良通成屋、台中的林屋。讲係台灣三大種子其中一類，到1928年日本輸嘅加起嘅是睇日本錢10萬元，這樣時嘅10萬元，大概買到30甲案發嘅地，到1985年列作國家三級古蹟，不過種了5年後，愛漲冇按改，2011年改訂列作歷史建築。當年蓋得金碧輝煌非常豪華，裡面的這個。不管是它的建築格局，或是它的詩作，都請當時的台灣地區的一級匠師來規劃建造它這個格局天圓地方，而且蓋得非常宏偉是台灣地區規模最大的客家宗祠。重陽堂其實係算按照台灣早安科建築地盤小建。韓個規模動板前的一棟，應該算師堂啦，所以佢哋全台灣來講相當重要，因為佢嘅形式啦，韓國佢嘅做法其實到按照北部或是南部嘅客家其實冇同樣。一條素材用嚟82年，有一手一個，有一野手幾手，木匠師傅先查查看那手嘅馬街，
再个做笨蛋的样的，常常细细落去葡萄转去，特色部分都系各个无穷样。也被掌握真精彩的，最创业雕梁画凤安优的工，还有掌握到，尤其是正面所讲的山川天，行较优秀。托生前上万只素材当中，手掌的师傅要先用布条编好，才唔会拆个下来，杀得唔在去。山川的部分呢，那个福禄寿三仙呐，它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工艺品呐。经过了我们很多的这个专家学者研究的结果就是说把它异地保存，然后仿做再放置到上面去基本上是修旧如旧了。最精彩的部分就是屋顶的部分。韩版还有两窗的时节，盖下是差不多为翻新的时节嘞。盖下是见到讲，大家就在看到系几只成果的部分。你下是就在看到木灯用板去讲韩国树啊，盖当用板去整理。这个部分是按照头摆罗师傅张友安迄的技术来做。头摆工厂工厂冒出去，单单系用清代的假丝表，是知道工厂的品质好好坏坏都有。云林县政府认为，一张文化资产不应该抢起假丝表，应该考虑到专业营造厂长的能力。头摆长个马街，韩国提出按样的长的计划一条，头摆用的一直采购清代表。所以我们就采行了，也是我们的这个相关的这个采购法里面所同意的一种叫做一直采购最低标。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营造厂商，他是要准备他的说明，他是要来做简报，他要经过审查委员的评选，认为他具有这个修缮古迹历史建筑的资格，他提的计划是不错的，才让他进入第二个阶段，就是议价的阶段。我们这个崇远堂里面的彩绘都是由当年名师柯焕章的作品这个名师呢，他在台北的包括很多重大的寺庙，龙山寺很多现在我们知道的古迹的寺庙里面也有柯焕章的作品，所以这个是非常难得在我们脊的下方这一支叫做中脊。中脊，那中脊它通常会有比较精美的一个彩绘你可以看一下它跟其他不一样。那所以我们也是没有把它去漆的原因所以它会有一些精美的彩绘。那因为中脊的部分在以前它要上架是所谓要板德的要请大木做匠师。山川天的量已经上去，主体的结构做起伏档的，整个进度未比按算的价的20%。重要往年希望新的崇远堂能摆会是走按客家文化中心。我们希望说崇远堂是昭安客文化园区的东核心将来能够结合我们周边的一些客家文化的一些文化景点形成有一个文化观光的一个带状的观光之旅的一个带状观光之旅，带动地方产业。整个像年采用的崇远堂，还希望再个用1-200年，一间工厂的树面，也看得到种了往年老人家讲的头摆太堂派头，再个展现出老头摆的风法，每种这样客家公用的历史，再个展现出来。